你又让我猜，这里面到底有啥？这里面都是自动管，托我给4000块钱，你卖了不就行了吗？有时候得搏一下，但是别摩托。为了点流量，开直的，你看我累的，这产品可能才4000块钱。别废话啊，好好干，2个小时给他干完。你看不起谁了？1个小时我给他拆掉。来，乖，全是桶，你看给我进。是的吧？好好干，点，回头哥给你取个勺子。这里面都是空心的，这里面啥也没有呀。那不是全是铜管吗？这俩黑的是压缩机吗？是的呀，这不得炸吧？这回真不得炸。你别害我，哥不得害你干嘛？哎呀，那扶力箱没有事。下回我让你可知道，下回咱将扶力箱收起来再拆可行。好，听你的，下次。这个压缩机恁大，这哪能轻啊？这我就亏回。哎，你压缩机从啥地方交的？这不多打点头发下来吗？你个憨货，这回真亏了。还有10分钟，你给他干完了？那结束了吗？帮忙不就行了吗？这废铁有多重？98公斤，166斤。电机我也给它绑了。好，压缩机多重？130公斤，260斤。可以。这铜管都绑了是吧？就19公斤，这咋没少？那还一块大的没算嘞。哦，对。这一块散热片有多重？这才61公斤，我看这回能亏回。我还没跟你讲嘞，还有2000块钱调机费没算嘞。我不管，你也给我工钱，你不给我，下次我不干了。给你。